香菇蒸滑鸡。香菇蒸滑鸡是一道传统菜，鲜香滑嫩，浓香四溢。准备两个大鸡腿，剔除骨头，剔骨的方法，先剁开鸡腿骨尾部，顺着骨头方向切开鸡肉，沿骨头边缘切鸡肉，剔骨的鸡肉切成块，放入少许大葱，加入一勺食盐，一大勺料酒，倒入半碗清水，轻轻抓洗，洗去鸡肉中的血水，洗净的鸡肉中放入一勺蚝油，一勺生抽，一勺老抽，一勺白糖，一大勺淀粉，少许胡椒粉，加入一勺食用盐，放入姜丝，充分抓拌均匀，让鸡肉吸满调料汁，新鲜的香菇洗净，剪掉根部，切成小块备用。把香菇放入鸡肉中，上锅蒸熟，大火蒸至17分钟。蒸好的鸡肉取出，搅拌均匀，撒上葱花即可。鲜嫩的鸡肉满口留香，喜欢的加关注吧。